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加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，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童子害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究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全入善，以负压平利令智昏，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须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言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聪，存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气粗浮躁气甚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身洁清，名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醉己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灵凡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但改不有二心，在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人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客竹替己，黄香枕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声损梦宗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
同气连枝长枕大被，兄有地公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行。婆媳妯娌妇德有四，鸡肠鸟肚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如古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是贵中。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立道宏。君人臣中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以化暴戾，修理臣一君臣一心。德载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污德品。郑歌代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有魏征。今时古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玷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为尔万世长存。喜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守乎一尘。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义立一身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一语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。苏武困狐历十九载，汉桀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瞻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一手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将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。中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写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何同印证，赖何以是独忠义心。公常仔细八卦芦荟，大开普渡芸芸众生。大考大宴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。大节不逾于义殆尽，无云则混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搓底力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。
真谛妙理经彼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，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存诚必有感应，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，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腰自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运改命，经传千秋远者积卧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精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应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，清哉呜呼。十叩首。